你好，这位小姐，您什么？没有。车钥匙呢？要不老夫自己飞回去，你妈打车吧。你这儿有驴子上架了？上次不是这个。还不快杀了他！你会玩这个吗？试试呗。没玩过。你学好快啊！现在有聪明的人教我呀。有聪明的人，这个不重要，这个不重要。哇，你学的好快啊！不像一个弹幕，对。谢谢小司命。麻了，那咋麻了呢？你坐，你也麻。你再轻有点按监控。老吴带了他们来给你添堵啊，不是帮忙。废话这么多，我看你是想呵呵的，呵呵。啊，不不不不不。